一个人这样对你，很有可能是瞧不起你，要多加提防。现实中，多数人或多或少都会戴上面具来应对复杂的人际关系，一方面是因为对于不熟的人，人们会有一种天然的防备，所以不便暴露自己的真实想法，另一方面是因为人们出于渴望受人欢迎的心理，也不便直接表达自己的不满、嫉妒和嫌弃。然而，别人对我们的真实态度和评价，经过仔细的观察，总能发现些端倪。一般来说，如果一个人经常这样对你，说明他瞧不起你，别再来往了。每天一点新思路，每天一点新感悟。欢迎订阅朱子国学。相处的时候故意敷衍你。在我们的婚姻中，沈慧星因为六年没上过班，一重返职场就面临了很多问题。虽然领导安排了助理带带他，可是助理仅仅是在人多的时候公事公办，像写周报这种事情，他一次也没和沈慧星说过。在沈慧星被骂，厚着脸皮去寻求帮助的时候，助理更是三言两语就将他打翻。在助理的眼里，沈慧星只是一个利用家庭背景混进公司的关系户而已，再加上他业务能力并不出色，因此自己理所应当的对他嗤之以鼻。其实，在生活中，很多人瞧不起你的人都会像这位助理一样，对你有疑问却不敢直接询问，只会用这种小动作敷衍你，拿你痛点挖苦你。古人语，金无足赤，人无完人。其实，每个人的身上都有瑕疵与缺点，没有一个人会是十全十美，也就是说，每个人的身上都会有这样或是那样的缺点。真心对待你的人，对你会包容，懂得欣赏你的优点，即使面对你的缺点，也不会故意揭你的短，让你难看。而一个瞧不起你的人，就是喜欢拿你的缺点说事，拿你的痛点当把柄，来嘲笑你，来挖苦你。比如，他会吐槽你的穿着，他会嘲笑你的口音，他数落你的小毛病。这样的人以拆穿你为乐趣，看到你难看的样子，他会有一种莫名的满足感，习惯性对你吆五喝六。人的性格多种多样，有些人性格强势却不知收敛，喜欢以狂妄傲慢的姿态和别人相处，对待自己看不起的人理所当然的吆五喝六。这一类人之所以会做出如此恶劣的行为，本质上是为了满足自己内心的虚荣感，想要通过欺压他人来证明自己的价值和能力。如果你遇到这种人，不需要为了所谓的情分与之交往，以卑微讨好的态度来对待这段关系，因为你越是软弱，别人越是得寸进尺。从心理学的角度上来分析，这一类人往往色厉内荏，他们敢于命令欺负比自己弱小的人，却不敢和强者直面对抗，本质上也是一个胆小懦弱的人。一个人若想立足于世，就必须学会摆正自己的位置，莫要将自己的脸面任由别人践踏，也别做一个欺软怕硬的恶人，不希望你过得好。常言道，人心叵测，你可以回想过往周边的人，或者观察当下的周边的人，虽然表面对你和善以及客气，但是在心里却嫉妒你，时常跟你盲目攀比。当你过得好了，不是会出现眼红的情形，就是会出现眼热或者眼气的情形。不希望你过得好的人，就是典型的阿 P 精神。阿 P 就是自己不努力，只希望别人倒霉或者退步。不希望你过得好的人还会玩弄手段，但凡有机会，将会毫不留情打压你或者陷害你，恨不得把你踩在脚下。因此，你需要加倍提防，争取尽快中断来往。只会利用你，人与人之间虽然存在着相互利用的情况，可说到底，这相互利用的双方应该是存在真感情的，你利用我，我利用你，双方的感情才能长久。但是，有这么一种人，他只会利用你，而不会对你有任何的真感情，在你遭受到了一定的困难之后，他们便装作不认识你了。有句俗话说得好，有事终无厌，无事下迎春。有问题的时候，他绝对第一时间想到你，而当他没有问题的时候，他绝对会第一时间把你给忘记掉。这就是人性当中最为卑劣的地方。曾有人感慨，有钱的时候，我看到了一堆的好人，没钱的时候，我看到了一堆的坏人。唯有当人有所经历，他才会彻底明白，这世间并不存在真诚的人心，只有无时无刻的背叛和算计罢了。通过跟你相提并论章显出优越感，瞧不起你的人会在你面前直接或者间接炫耀，往往是瞧不起你的人越有什么，你越没有什么，越会炫耀什么。无论是轻蔑的语气，还是傲慢的神情，都会让你感觉到被瞧不起。类似的人不在少数，
认为没有别人的痛苦，就衬托不出自己的快乐。往往会紧盯着别人的缺陷，配合打压的手段，恨不得让对方自惭形秽。对方越是一无是处，越会趾高气扬。人和人之间本来就是尺有所短，寸有所长，就好比如骆驼和羊的故事，倘若故意拿长处争锋相对别人的短处，看不起已经不言而喻，已然没有深交的价值。深交不仅是自讨没趣，而且是自取其辱，拉帮结派排挤你。有一些人，他们很喜欢拉帮结派，用拉拢人的方式去和你自行隔断，他们会把你隔离在圈子之外，故意去排挤你，散播一些对你不利的言论。他们形成了固定的团体，有任何事情都会刻意隔过你，不让你参与。这样的行为在职场上会很常见，他们有任何的通知都不会告知你，让你错过一些重要的事情，可能会在你不在的时候谈论你，或者在你出现的时候突然停止谈话。这样的行为其实就是瞧不起你的表现，他们在背后偷偷的看你出洋相，在等着看你的笑话。一旦你不如他们，则会变本加厉，但是有朝一日你若飞黄腾达，则会立马变了一副样子。面对这样的人，最好的方式就是不予理睬，默默蓄力，让自己变得强大起来。交流时总是和你抬杠，成年人最好的素养就是本着尊重平等的态度和他人交流。而一些优越感强、无比自负、高高在上的人，习惯性让自己的观点占上风，不允许他人有与自己相反的意见。如果有人对他们提出质疑，或是客观的陈述事实，只要不符合他们的利益和心理需求的，就会故意与你抬杠，处处踩压你。有个词叫信息茧房，说的是一个人对信息的需求不是全面的，而是只对自己感兴趣的领域会格外关注。于是网络的推荐机制也默许只推荐他们感兴趣的话题，久而久之，一个人的信息量就几乎固定了。这种人往往认知简单，缺乏跨领域的知识储备，接受不了人生的多样性，经常记不住你说的话做的事。心理学家弗洛姆曾说，尊重生命，尊重他人，也尊重自己的生命，是生命进程中的伴随物，也是心理健康的一个条件。反观现实社会，我们会发现有些张牙舞爪、为人处事无理的人恰恰能混得好。这些人的共同特点是对待地位低于自己，或是善良随和。不懂得反击的人总是怠慢，你和他们说你的事，他们总是看起来三心二意，毫不走心，甚至你和他们强调过的事情，他们也经常忘记，要么就是记错了。其实只有不在乎你的人才会对你如此敷衍和不尊重，对你不尊重不耐烦，你跟他打招呼经常装作看不见或者敷衍了事。比如你跟他在街上遇到了，你招手或者叫他，他都当作没听到。遇到这种情况果断远离，热脸不贴冷屁股，看不起你的人多半对你不会有耐心。这种人经常对待不同的人会变不同的花样，他看不上的人会经常拒绝，甚至闹矛盾和吵架。无论是在工作中还是生活中，都难免会碰到这种情况，一定要警惕，少和这样的人直接沟通。如果遇到过分的情况，也不要处处忍让，控制好自己情绪，只要你不难受，就是他难受，主动讨好才给你回应。我们身边总会有这样一种人，你不联系他，他就永远不会联系你，总是对他们一副爱搭不理的样子。我们与他们相处起来也感到非常的疲惫，因为我们一直在努力的维护这段感情。这种人他们平时是不会想到你的，只有在无聊或者需要你的时候才会联系到你。与这种人在一起相处，我们没有必要去讨好而委屈自己，如果尽早看清，那就要远离他们，这样我们才能找回自己的尊严，让对方后悔莫及，满脸鄙夷。在与人交往时，一个人的表情最容易出卖其本心，所以想要认清一个人，不要听对方怎么说，要看对方怎么做。人与人之间在交流的过程中，说出口的语言可以违心，但肢体语言和眼神很难作假，大家都会不由自主地向自己感兴趣的人靠近，同时也会对自己所厌恶的东西从身体上表现出条件反射的避之不及。尊重你的人会在你说话的时候洗耳恭听，瞧不起你的人则常常满脸鄙夷。这种肢体语言和面部表情通常不受控制，一个人对另一个人最真实的态度常常会通过肢体动作和面部表情传达出来，不会用心对待你。很多时候看一个人是真心还是假意，其实就是看他对待你的态度，有时候从细节就可以看出人心。
真心对你的人，他会用心对待你。我们这一生会遇到各种挫折和困难，也会遇到风雨，爱你的人他会在你有需要的时候帮助你，陪在你身边，而虚情假意的人只会在遇到困难的时候远离你，甚至还会伤害你。不得不说，看不起你的人，他只会希望你越来越差，从来都不会真心对待，因为他的骨子里就认定你不值得这样。所以人生要远离那些人，不要让他们来消耗你的人生，阻断你的发展。如果早早发现了对方的真实想法，明知道这段关系无法给自己造成积极的影响，那么不如就快刀斩乱麻，不必攀附，也不必迎合。只有能给我们真诚的人，才值得我们付出真心，真正愿意把你当朋友的人，从来不会去伤害你。如果你身边有人在与你相处时总是会有以上的表现，那么请远离的。他既然看不起你，你又何必送上门来欺辱？有些关系当断则断，不然只会让你一直被痛苦折磨。